听到伫华山基金会服务超过七年的北港天使站站长金淑辉要离职，北港店长张信迪甲真侪好朋友同事拢来欢送伊。淑辉，谢谢啦，系啊系啊。他在我们这边北港照顾了这么多老人、哦，真的真的真的好多，我好感动哦。我就是很舍不得，所以都没有跟大家讲啊。对。我只要跟淑慧讲说，淑慧有跟阿公，没有人没有办法就医，他就过来了。我们都是每天都是下班以后还是在讨论一些阿公阿妈他们说后续的事情要怎么帮忙，觉得是好像是兄妹啦，爱是一个家里的很重要的一份子啊。就是很舍，大家都很舍不得。因为登记到了社会服务，加上过去做医护人员，金秀辉的两骨一直无爽快。现在厝内人无支持，也只好放弃华山服务工作。当时我是来基金会先当义工，那时候我还是当护理人员，然后因缘际会下就是当了湖尾站的义工，然后就觉得这份工作很神圣，而且很有意义。我就毅然决然的就是去面试啊、考试啊，就进来华山了，让有的年轻人可以帮我们的北港的老人付出更多。对，哎呀、啊，那我的身体也暂时休息一下。面对这么多长辈被照顾，华山基金会也希望有些爱心少年人投入。现在缺。如果说假设连北港的话，就是八个。毕竟像我们这个工作真的很劳累啦。像中妈也是因为她长期搬东西，那椎间盘突出的部分，所以她其实也这个工作也比较没有办法胜任啦。对啊，所以如果说假设有男生的，我觉得一起来做一个团队的一个合作这样。金秀辉对社会六十长辈付出关怀，故事感动华山每一位同事。相信日子只是伊人生一个过程，伊爱心无断，也永远带予华山正面的力量。记者陈昌报道。